30几年的，然后我就叫他老婆，就是，哎、欸、我，可以。我在1992年，哎、欸，一九，没有事。喂。我在1982年我去意大利留学的时候，那在那时候出国前，我在跟我的老师的时候，那时候已经听闻，哦，彭于晏老师的，他那时候东查英文也去过哦，然后很多那时候的档案也是的时代，但是在那个时候我就开，因为要去意大利留学，就必须要了解台湾文化，你要去推销嘛，人家外国人会问你，所以对。茶的这一方面，像东方，那时候我基本上都喝东方面的比较多哦，那就慢慢了解，然后就往返在每一次国家往返回台湾的时候，才慢慢的认识了龚老师哦。那比较有趣的就是说，刚好在那个年代，我在意大利那个年代的时候，台湾的茶艺开始兴盛，但是在一直到了所谓的。紫藤庐的时候，就开始慢慢的，就有一个脉络出来，但是这脉络我一直很质疑啦，哦，它还是比较走一些文青的那种消费性的东西。那刚好有一天我在 Facebook 上面，我看到就龚老师老孔，他写了一个东西，当好的东西就是好的茶，剩下的渣。你好像有写了一个小小的，我就是那个渣能不能用，怎么用？我突然就回忆就是说，早期台湾，因为我现在在实践大学，工业产品设计系任教，已经教了20几年。那我在这我们的台湾的制造业里面生产的东西哦，自古以来都是把最好外销，不好留给自己用，而且忽略了我们有很好的质地的东西。那这个东西就我也联想到。就是说我，在跟龚老师在交往的过程的时候，我比较震撼的是，在这华人世界里面的茶文化里面，开始有闻香杯，哦，这个东西哦，就是龚老师他发明的哦，跟几个前辈哦一起，那时候我也刚好回台度假，就是也试过这样整个很有趣，然后我们也用喝香槟啦、啊、酒杯啦、啊、红酒杯这些状态，那这个东西就是一个东西，就是说我常常谈一个，就是为什么说我当我在制定后面这个所谓的主体性或者是殖民性格的时候，性格这个东西的时候，我觉得殖民并不低劣。哦，我刚才还跟龚老师讲说，如果当时全球化的时候，当一个地球是一个，就是未来的世界是一个地球村的时候。那我们反省的时候，全世界最可以跟全世界沟通的国家是哪一个？我觉得是台湾，因为它是被所有的各个州的不一样的族群殖民过，而且也交流过，所以它未来如果是地球村的一个概念的时候，它的殖民性格就变成一个主体性。哦，这个是台湾的命令，台湾最厉害的地方就是在这一块，所以这些东西就我们要如何去翻转这种思考。那就我是觉得茶现在是一个让台湾这30年来整个所谓的从喝茶到闻香，到很多文化的周边的开始转换哦，包括很多的生活状态。那我觉得这一段历史呢，我们比较忽略了。那刚好就是龚老师他出的一个，就一本《太初有茶》，让我回忆，就这之间里面有很多串场，都是他曾经带我去过的一些空间，还有一些茶人哦，都是我们就变成旧事了。那很难得，今天我们请到龚老师来谈，用一个很闲谈的闲聊的概念，也不要那么严肃。因为刚刚有一些茶道朋友就讲说，哲学系我都讲的那么哲学，那茶有办法讲到那么哲学，那不是太那？我说没有，这是闲聊。那在闲聊里面才有办法激荡很多的革命哦，譬如说欧洲的革命就是从咖啡馆出来的。哦，那茶在殖民的茶也是因为很多的殖民也引起的很多的战争。啊，我觉得说从闲聊里面，我们搞不好可以激荡一些跟水议题有关的东西。
我们来透过议题有关的东西来谈一些有品味的东西。哦，这个我是觉得这是我今天定这个名字叫做找茬，事实上也是找茬哦，茶渣哦，也是找麻烦哦。那这样我们请那个郭老师开始。这样看起来好像它是一个二元对立的东西，但是这里面有趣的是说，这一个在二元对立的过程里面呢，这个被殖民者的时候，它有时候会翻转。那这个翻转呢是蛮有趣的，尤其是我做茶的行业啊，曾经有一个出版社要我写一本书。是台湾茶商的故事，那也迫使我必须去了解一下，说那么到底台湾今天的我们的状态，我从在追这个历史过程里面，我就追到很多很有趣的东西的。那我想我就用比较这个我所知道的，然后呢是跟我们生活呢还蛮息息相关的哦，来谈这个硬邦邦的东西，然后我先把这个硬邦邦的东西先放掉，啊，先放空。那我想今天这是台北嘛，没错吧？啊，那台北很有名，有一间庙叫龙山寺嘛。啊，龙山寺呢的王嘎哈，那王嘎有两条路哈，其中有一条路是。我第一次来台北的时候，我就在那个西延路跟那个大理街。那大理街呢？大理街是百利哈，云南大理，那个是蒋介石来的时候就把那个是边疆地区哈，靠那个西南那个西南方啊，就给他叫大理这样子哈。那这个啊，南京就要离他近一点。南京跟北平其实差很远，结果竟然可以 close 哈，所以台北这个城市呢，这个地名大概就是以蒋介石梦想中的一个状态哈，去命很多地路名。但是邦嘎有两条路，有一条叫西延路嘛，那一条叫东园街。那这个跟那个蒋介石的这种概念哈。不一样哈，那你们会知道说，邦嘎当时哦，一户里都杀邦嘎，那邦嘎是很兴盛的地方，也就是说这一个，那里的人很有钱嘛，然后也发生很多故事了哈。那这个西延路呢，这个东延街呢，到底这是怎么来的？其实这个跟茶有关系呀，也就是说呢。在台湾哈，当时这个外销茶叶外销哈，刚刚有先提到这个豆腐哈跟李春生，那他们呢，大概是1865年哈，他们来到台湾，豆腐来到台湾，然后呢，从中国引技术，从中国引品种，从中国拉人才过来，然后开始做茶种茶做茶，然后做到哈。中国本地，就是那时候叫中国清帝国，大清帝国呢，
的茶商必须仿卖一些茶到台湾，然后台湾有一些商人去买那个清帝国就福建那一带的茶来冒充台湾茶，然后外销到那个欧洲去来赚钱这样。那以至于呢有这个成立这个台北的茶商工会，那这个茶就得高啦，就是得高就是一个交友的交，三交的交。那得高哦，就是一个聚合，大家都是做这一个行业的哦，一个聚合这样子哦。那这个聚合呢，总是会有一个所谓会长哦，会长呢，他们当时是广威的，因为得高是拜那个妈祖，拜妈祖。然后呢，如果你要当会长的时候，那你就要广威。如果你也是连挂这啥威哈，那可能都是行威，那就是罗柱嘛，就像现在那个什么拔罗柱啦，啊什么拔头爹哦，就用拔龟来决定你能不能当理事长。所以最近哦，我就跟他们讲说，现在哦那个台北市茶商工会哦，那是很有钱的一个工会了。你一年哦缴5000块费会哦，然后工会会带着会员出去旅游哦，那补助7500块。你自己当然要出一点钱，所以那个是很有钱的一个，那是主产很多了哦。那换句话说呢，也可见以前哦，这个他们赚很多钱。换句话说，在这一个茶叶兴盛，也就是在1860到1900那个时候哦，大概哈、哦，台湾如果要讲后雅郎哈，现在如果你讲后雅郎，那电子新贵张忠谋吧，郭台铭吧，哦。10个有7个跟那个电子业有关了、啊。那一个时候，1900年那个时候，你讲台湾的后雅郎哦，10个有7个在卖茶的。那么这一个呢，换句话说，当时的茶叶呢，使得台湾哈、有一些有钱人。那这些有钱人呢，除了他们个人有钱之外，其实也让从事这个行业相关业种的人呢，大家也都有钱。那么再回头再来看，就说那个迪化街啊，迪化街当时哦，讲迪化街其实那是一个概念。我现在讲迪化街是概念，其实严格来说是那个什么，贵德街。贵德街。贵德街。贵德街那里哦，有一个李春生纪念教会哈、哦，然后那个路小小的，那就是现在是单行道，但是当时那是双行道。那双行道是什么？因为当时我的车子是以2辆推板车，就是你2辆推板车可以交错而过，那推板车上面摆的都是茶。那这些茶呢，就在贵德街那里哈、哦，那他们要外国人喜欢喝叫什么？那个香片。那么呢，那这个种的茶，台湾种的茶哈、哦。并不是喝茶不香再去熏花，台湾的茶种出来其实就是包种，也就是现在讲就是文山包种哈。那还有一部分的这一个欧龙杯啊，欧龙杯指的其实就是现在的这个东方美人或者是白毫乌龙，或者是它的我们政府去英国那边注册是佛摩沙乌龙体，就是这个是正式注册的是佛摩沙乌龙体哈，也就是今天的这个白毫乌龙。那当时呢，这个佛摩沙乌龙地哦，我看的资料，跟后来我跟这一个他们茶商工会的人讲的时候，他们是否认的。那我看的资料是哦，这个台湾茶商工会总干事林富全先生他写的，那他写的就是说，在外销茶叶的时候，比如说在乌龙地的部分呢，如果是品质很好的，叫 big 碰碰。就是足碰碰的，足大的碰碰哦。那再下来就是 medium 碰碰，那再来就 small 碰碰。你鸡骨那分较细，就是说品质较歹啦。啊，你若鸡骨分到足大，啊，就品质足好安尼吼。那如果说连鸡骨都无通分呢，那怎么办？那我们呢、喔，就有一个叫做还真哈。还那真体啦，有人这样说，就是西洋那种花
丸啊，丸啊装起个哦，迄品质较歹。其实伊有，伊嘛有大泡沫、啊中泡沫、小泡沫，啊连泡沫拢袂碰个，变丸针哦。啊，其实丸针伊哪有名？叫粉丝，粉丝茶啦。啊，那么大概就是分成四这样四级。那么除了这个之外呢，那一个大宗就是香片。那香片呢就要种茉莉花。那茉莉花哦，有七个还是八个品种？茉莉花有。现在这个东西你们可以到那个那北南港啊、哦，南港那个茶区那边，那个大概我之前发现的大概有400多棵一百年的茉莉。桂花，桂花树，有的青桂花啦，啊，有的是青板栗啦，吼。那茉莉花哦，是这个我们一般呢来讲，就是说哦，茉莉，其实茉莉里面哦，有一种是那个昂贵啊，昂贵心那种哦，然后那种我们都叫它秀英花哦。那秀英花的那个很小，但是香味特别好。那么一般来讲，就是说在熏茉莉花的时候，要熏到5次。熏到5次，就是说，因为茶叶本身有一个特质，就是它会吸附别人的气味。然后呢，你第一次熏，第二次熏，第三次，就是你把茶跟花混在一起，然后呢，再来就是把它烘干，然后再把那个花剃掉，然后再把茶放进去，再把花放进去，这样子要前后要。是，然后最后一次呢，就是要提香，要让人家一闻就哇，啊，怕爱惊死人啊，那就是秀英花啦。啊，那像有一年是那个下雪嘛，哈，那个三年前是吧？三年前下雪哈，那一年就很妖瘦，秀英花没开啊，秀花秀英没开，所以那一年的香片就不好。那么这个茉莉花呢，种在哪里呢？就是邦嘎哈，当时有两个很大的种茉莉花的花园，一个在东边，也就是现在叫做东岩街，一个在西边，就叫西岩路。啊，所以说，你去那里那个西岩路边啊，一个龙山寺哈，啊，你看哦，啊，那是哪做西岩路？那个就该叫做古玩的。那个是在地的地名啊，花园啊，啊花园呢，并不是什么私人的花园，是种茉莉花的，然后呢是外销可以赚钱的。那么这一个东西呢，我现在又回来谈这个东西是什么，就是说，我从茶产业我就发现台湾的自从让台湾赚到钱的产业，第一个产业就是茶产业。那这个茶产业呢，它我刚刚讲的，我再回头再看一下。第一，台湾本来没有茶，其实有啦，有一些台湾原生种的茶，还刷的我现在我自己种了10棵在家里我住在新店山上，然后我就买那个种苗来种，因为这样，看你细腻在不？就随便种只要有阳光就会活这样。那个是原生种的，然后我们现在取一个名字，好听叫紫芽，因为它的那个树枝有一点紫色的。那一种茶大秀啦，啊粗啦，袂幼秀，因为生命力旺盛嘛那么你为了做生意呢，你就从中国引进一些，从武夷山引进一些包括现在大概全台湾最出名的这个清新乌龙种，也就是我们讲一般高山乌龙啊，那个就是都是清新乌龙。那这些品种呢，都从中国来的，什么铁观音啦、乌皮啦、梅江托林啦、大油乌啦就还有那个青石嘛大帕，然后日本又有刻意引进一些品种那么这些品种，比如红柑嘛啦、黄柑嘛啦，就是这些品种都不是台湾原生种，然后都是从外面。引进品种，然后呢，技术台湾没有技术了，技术呢，去请外口的人来，然后呢，做一做以后，把它做到很好，好到原乡，就是产茶的原乡，比如说武夷或者是福建安溪那里那个铁观音的，
他们要来模仿。这里面你们有没有觉得有一个影子，我们没有，然后引进了什么，然后在这里做，然后就把它弄到很好，然后赚很多钱。现在的张忠谋不是干这种事吗？一不一样？他殖民性格，殖民性格就出来了，就是说，我不做自己的品牌，那你这个要做苹果也好，哦，你要做橘子也好，你要做什么都没关系。那你里面呢有一些，不太好做的，然后我可以做的又好又快又便宜。然后你赚你的，你看苹果卖一只手机，它赚很多钱了，大概，利润大概90%到苹果赚去了，然后剩下10%呢，就分给这些所有代工厂。你看郭台铭也赚这个钱嘛，张忠谋也赚这个钱嘛，今年代工嘛。那这中间呢，施正荣曾经想要拥有自己的品牌，宏基也曾经变成世界第三大的个人电脑 PC， 然后呢就没了。可是张忠谋，台积电哦，今年的营业额破，去年的营业额破兆，加工、代工，然后呢，技术从哪里来？国外来的。啊，那个品种啊，品种的，比如说那个什么细晶圆哈，也是进口的，什么都进口的，然后在台湾加工制造做到很好，然后外销出去。所以台湾曾经呢是茶叶赚很多钱，曾经卖雨伞也赚很多钱。台湾曾经有很多王国，哎，这个茶叶王国，中国茶很多，可是呢在销欧洲呢却是台湾比较多。所以这个你看，我们曾经是茶叶王国，然后我们也是雨伞王国、脚踏车王国，还有那个什么芭比娃娃王国，然后成衣王国，什么都王国，然后呢就亡了。不过呢，这些都亡了，现在是什么？台积电细晶圆加工之王。台积电如果停下来哈，全世界大概有1/2哈的那个电脑大概就挂了，或者手机就挂了。所以说，中国如果要打台湾哈，那个要挟哈世界各国说，他来打台湾，我们就让台积电就挂了，然后你们就通通没生意。他们就哦，帮忙我来打回来一下。所以说，他我们的这种被殖民性格哈，也就是说我们的经济呢，从茶叶跌掉了。我现在讲的不是那个叶子的叶。对茶叶开始吼，雨伞业、脚踏车吼，啊，什么啊，也是两仪王国什么？你家有在做两仪吗？没有。那我们曾经都是帮东西，然后来把我们这里加工制造出去，然后是都做到很好，变成 made in 台湾了。刚开始说啊，台湾做拢无好，但 made in 食品较好。但是呢，到尾啊，没得台湾变成一个保证，让人家觉得说，哦，台湾做的都是高品质的。那很可惜的，就是说我们要自创品牌都有困难。那这个困难点到底在哪里？因为我不是一个很好的商人哦，所以我的公司是一人公司，就是我一个，那我就把自己变成品牌，就是说国外的，比如说像现在哈，伦敦那个现在已经没有了哈，到去年我们就结束了哈。那俄罗斯那个 Golfmania 哈，那他们呢就委托我帮公司选茶，然后我一年这样子啊选一些啊，要这个要选一些要，然后送到莫斯科去。俄罗斯人不知道那些茶是我选的，但是呢，他们一年喝掉好几吨的台湾茶。那当时有在卖给这个伦敦的时候呢，很多人到伦敦去喝茶，包括
那时候很好玩，因为我去做员工培训啊，然后我去的时候，他们就一看到我就说：“老师，你来了，拜托哦，你去跟那个老板讲一下，说他……”我差点讲“叉叉叉”哦，因为员工非常的不满，因为老板规定说，我们里面的东西，那个是一个餐厅哦，绝不外卖，不能外带，你吃剩的也不能打包回去。因为是米其林星星级的餐厅，万一你打包回去用我的包装啊，然后出去呢，从店里离开店里面呢，那你到底给他放了什么东西？然后你召开记者招待会说，你看这个米其林星星的店，啊，他做的东西是长成这个样子，那他招牌就毁了。所以高级餐厅吃不完不打包，再来呢，他也不让你外带。明天有一个朋友有一本书叫《精品咖啡不外带》，我要帮他写序了哈。就说他们任何东西都不外带，结果我说对啊对啊，那这样你们就是安心。他说可是就有人不长眼睛啊，就打电话来，他说要外带啊，我们就说不行啊，到最后老板说行啊，我说那到底发生什么事？他说我们哦被现场来的客人哦。就是从头骂到尾，因为大家都看着他们在外带，然后就一直跟我讲，你们公司的产品不是不外带吗？怎么可以外带呢？那个什么什么丁松啊，那个什么萝卜糕也外带啊，什么这个什么都外带啊。我说啊，到底是怎么样？他说啊，就那个首相夫人打电话来说他们家要办轰趴嘛，然后就一定要东公司的东西嘛。我们茶要泡去给他喝嘛，厨房要把这一些他们喜欢吃的统统送出去嘛。哦，那我们说不行，啊，老板说行，我说老板英明了。然后啊，怎么会老板英明？我说对呀，要是他们不在唐宁街十号办轰趴啊，然后想吃公司的产品，那如果他们来三天前就开始安检，啊，你都不行李啊，当不行。然后每一个客人进来都要扫描一下。那他们呢？为了做他们一餐，你们三天哦，连小费都没得收。所以老板英明，那个唐宁街十号要轰趴，要什么东西，通通可以。结果他们哦，是从外面门口有三辆车在那里等，然后呢，只要哦，那个安全警卫啊，从门口站到厨房，哎，怕你哦在炒菜的时候吐口水。啊，怕你这个炒菜的时候加了什么不该加的，哎，因为到唐宁街吃饭的各国使节或者是重要人士，别再假借来闹赛呢。所以是这样子，一路这样子从厨房到车上直送唐宁街，大概只有十分钟，然后就首相府就办红包说，哦，老板英明，哦，他，啊，当员工。员工哦，老板只要做一个事情，就是按时发薪水，然后呢发越多越好，哦，这是老板的责任。那员工呢，就是帮老板什么分忧解劳，然后挨骂，要不然老板请你们来干什么？人家骂你们应该的嘛，因为你们有拿薪水嘛，对，这就是帮老板的分忧解劳。所以他们要我去跟老板讲说，老板快乐自己的规则。他，啊，其实全部就只有那一次了，除了首相要办轰趴以外，哦，他们也再有钱的，他们也不那个，是因为那是英国政府的面子。然后老板很高兴呢，这个帮英国政府做面子，所以老板经营餐厅经营到变成女皇的骑士团。被授勋成为贵族，所以很有趣。我卖茶也卖到有这种经验哈，哦。我想台湾大概然后现在那有一些留学生啊，哦，他们事后因为我出了书以后说啊，龚老师，我当时哦到那个唐茶院去喝到那个茶，哦，我好感动哦，我在留学竟然可以喝到台湾茶，我好想念洞顶乌龙，我也没想到在伦敦可以喝到。我想念这个松柏坑的四季春啊，在那里也可以喝到。然后
喜欢这个 Formosa Oolong Tea 也有。然后后来才知道，我那些茶都是我准备的，但是他当然在那边喝是比较贵的啦，哈，因为这一路过去，但是他们就说，一留学生，他们觉得说会思乡的。那在伦敦里面哦，你没有青州小菜啊？我在伦敦真的很仔细啊，找了六个礼拜啊，想要发现看有没有什么青州小菜，啊，那就是汉族梅嘛，哈，啊，菜锅龙嘛，哈，没有，不过公司有，公司因为他是做创意中餐料理，然后我跟那个行政主厨讲说，阿姐，那个我喜欢吃这个菜锅龙，他是一个广东人，他很会做菜，我说这个菜锅龙公司没有提供，啊，那我有。但是他的菜锅跟台湾菜锅不一样，广东人做的菜锅跟台湾不太一样。不过，我在伦敦可以吃菜锅了，可是吃不到青州，但是可以吃白饭这样子。那他们会帮我做，所以，我们有时候出外的时候会怀念自己家乡的口味啊。那比如说，就算是一杯茶，结果一喝，啊，真的是台湾的香味。会觉得，得到安慰了，所以这个也是说，做这一个行业，我是以顾问的，就是只顾自己不问他的那一种哈，然后，那你现在到莫斯科去的话哦，找那个 Coffee Mania 哦，也都可以喝到台湾的茶。如果你去莫斯科，很冷，现在很多冷哦，我去做那个 staff training 的时候哦。我一看说2度哎，九月，我说很冷哎，我就跟他们联络，说不冷呢，我们都还穿短袖，我说啊2度穿短袖，他说对啊，我说那你们冷的时候，我说冷的时候零下38，所以还有40度的空间呢，所以对哦，2度跟零下38，所以2度不冷嘛哦。后来我去到那里以后，我才发现吃他们的食物3天呢，2度我可以穿一个那个短 T， 然后那个穿一件比这个还薄的这种塑胶的衣服，然后在大街哦逛大街被刮呢。可是坐下来5分钟马上被你穿，你没有在动的时候，哇就一直冷起来，那种经验是很特别。说你吃他们的食物3天，2度被刮。那这个在台湾呢，就完全是不同的生命经验了哈。那个是在莫斯科这样子。如果你们到莫斯科去的话，如果你们到那个 Red Square， 就是克里姆林宫的中间是红场，然后旁边有两个很重要的建筑，一个是那个圆顶的教堂，另外一个是一个百货公司。那在百货公司是2楼还是3楼哦？我一直搞不太清楚。也有一个 Coffee Mania。可以在那里消费不贵，喝一杯咖啡哈，大概台币200块吧，跟台湾差不多。喝一壶茶，价台湾的哦，大概400块台币，然后你就可以在那里坐一天，看普丁有没有出来跟你打招呼，可以看得到普丁的办公室这样，克里姆林宫啊，但那个有一个。他们是国家的百货公司2楼，然后装潢的跟皇宫一样。那个老板跟我讲说：“龙老师，那个店我很喜欢去，他花了我900万美金，300平，装潢还高800美金呢，300平的地方啊。然后收费，你看，一壶茶收你400块钱，然后我们可以坐一个下午，然后看着红场的人走来走去。”很便宜的哈，那 OK 好，我们又回头来看这个东西，就说当时哈，那个邦嘎贵的街呀哈，他们这个在做这个茶，那里哈，也就是所谓大道城的兴盛，那为什么是一户里都沙邦嘎，然后大道城没有排到呢？那这里面就很有趣的，有其中有一个男主角叫刘铭传，
这个流民船呢，我就去中央图书馆啊、哦，中央图书馆最精彩的是那个参考室，就是你进去，你只要你不管你不用借书，它那里面有很多资料，然后你自己拿，但是记得哈、哦，拿完以后，要么你还给图书馆管员，要么你就真的给人家归位，然后你爱什么有什么资料，你就自己抓自己拿哈、哦。那我就是去那里抓资料的，因为我不认识刘铭传。因为他活着的时候我还没出生哦，所以我不认识他。那我知道看看他有留下什么东西啊、哦？因为刘铭传这个人呢，有人骂他骂的要死，但是我有看到刘铭传一些蛮romantic的地方哦。现在跟你讲一下我看到的刘铭传。刘铭传是这样的，他哦是要当台湾的首任巡抚，就是建省，然后他是首任巡抚，在他之前还有别人。那刘铭传呢？他东看西看、哦、他就写一封奏折、哦、就给那个光绪皇帝、哦、那他写的奏折，如果说那个用白话文念起来，坦白讲、哦、那个鸡皮疙瘩会掉满地。他、哦、一定说、哦、亲爱的、哦、光绪老爷子、哦、或者是光绪皇帝、哦、这个臣、哦、微臣呢、非常的想念你。不知道你今天咳嗽了没有？哎，不知道你今天怎么样了没有？哦，然后呢，写了一堆肉麻的话，然后才说，台湾如果要建省呢，连一双筷子，连一个碗，都要从福建运过来，这种鸟不拉屎、鸡不生蛋的地方，怎么可能可以变成一个省呢？哦，然后光绪老爷呢，光绪皇帝呢，看了，好了，来福建哦，那个福建的那个巡抚。你拨300万两银给他们，给台湾去建省，让他哎，规定要有开办费嘛，哦，台湾建省也要开办费，就由福建拨300万两银子，然后呢，分5年，啊、哦，就是一年给那个60万两，哦，那5年，那这60万两哦，到底有多少？坦白讲，我不是很清楚了。可是因为清帝国他们的那个帝制哦，他们的那个政治制度哦，那个是好人在里面一定要干坏事啊，再好都没用，因为呢他只发给4个人薪水，就是假如说现在要治理台北市哦，现在都号称有8万，台北市的公务人员有8万人嘛，在服务台北市民嘛哦，那警察还不算哦，那这个。8万人呢，只有4个人有薪水，一个就市长有薪水，另外一个是什么？警察局局长有薪水，因为要抓小偷的哦。另外一个是市长的机要秘书有薪水，另外一个是什么？过街呢？就今嘛暗时3点，大家较紧困。今嘛8点20分。咱会使阁继续开讲，过惊啊！你知影吗？过，然后就讲哈，那个有薪水，就4个人，那怎么治理呢？这么大的一个，要盖城墙要不要钱啊？哦，有那60万两嘛，就拿来盖城墙。然后呢，你有警察局长，对不对？要不要有这个副局长？要不要有这个捕快？就是。啊，这人要多请，啊，要不要给薪水？要，所以呢，这个刘铭传要想办法去张罗一下嘛，要不然发不出薪水，谁要来跟你干事呢？那警察局长要不要去？哦，啊，你董教没拍档哦，啊，没有啦，没有啦，都托你的福，治安很好，哎，黑道都不敢来抢钱哦，那这样的话啊。过年快到了，我知道，哎，赶快红包大包大包的去。那个哦，那不是贿赂，是，政治现金。啊，对对了，政治现金呐、啊，对了，还来，哎，那这个当时呢，这个茶商呢，就是已经赚了很多钱了，所以刘铭传呢，政治现金要找谁？啊，当然嘛，找茶商。如果说现在还是这种制度，
你说蔡英文要不要找张忠谋募款？你说蔡英文要不要找这个郭台铭募款？要嘛，要不然行政院长也没薪水啊，只有总统有薪水啊，对不对？那他要请行政院长要付薪水啊，对不对？啊，不然吃饭了。像阮阿公哦，我的外曾祖说，这花钱粮吃饭了爱教养啊，而这句话是我的外曾祖洪炎黄讲的哈。那可是你青年，你可以很青年，但是你的部下要吃饭，所以你要去募款，然后你就要去政治现金。所以呢，当这个大道城哦，大道城的兴起是因为帮搞三个杠哈，淤积。那帮噶有两个港是靠在台北市这边，那这边我有去那里看，我说那个旧港口在哪里哦？那我有问有一个叫黄世尚，那个他在做文史工作哦，他说不知了，那个港哦淤积，然后再加上什么淡水河整治哦。应该不是，因为在日本的时候，他有个大台北计划的时候，他回填，在青山宫后面的回填。哦，青山，所以今麦，我刚好这一阵子因为在整理西延路那边的史料，刚有看到，还那时候有铁道，就是回填的时候从中仑啊、头仑，把那个山丘啊的土，用铁道啊运到西延路，把西延路全部原来是沼泽，回填掉，所以后来让大道城兴起，就是它变成一个轴线。所以这就是我们现在讲那个总督府的，后来才有史政四十年的博览会，就是因为这个整个大都大台北计划往后才开始都更，就是第一次都更啦。那这个也淤塞也回填，然后呢，结果就变成在大道城开港。那大道城开港呢，就叫来欧亚啦，就叫迪化街啦。哦，所以讲到迪化街都那就是欧亚。但是迪化街说起来又有一片辛酸史，那么老松国小啊，现在后面不是有一个叫剥皮寮吗？我想说，哇靠，刚刚的巴朗培哦，是那个原住民是在剥人皮的地方吗？结果不是啦，老松国小当时是一个很大的水池，然后台湾当时的伐木业哦也。我现在讲的是清帝国，台湾伐木业是日本日治时代才开始这个伐木业嘛，才兴起。那当时呢，我从小我就有听到说，哇，这观察叫好山呢，我不晓得那是什么意思，就是福州来的山木，又轻，然后呢又坚固又耐用哦啊，棺材跟建材嘛，讲叫好山的上好嘛。那这个，那你这样过来，船一过来啊，拢架好山嘞，这样子哦。那么你这个原木过来的时候呢，你要浸在那个水里面。我小时候去高雄哦，就看爱河哦，就放很多漂流木，不是漂流木，就是木头都浮在上面。那就说你必须浸木头哦，浸在那里要三年以上哦。使那个树的胶质哦才会退掉，那这样子呢，就把它剖开来的时候才不会裂，才好用。那所以呢，你知道给它放着，然后一方面的树皮也这样子会烂烂的，然后也开始剥离，然后里面的胶质也流出来，然后就把那个木头拖起来，把树皮剥掉，好，所以那个叫剥皮寮。所以那个林三号就是在板桥那个万华那边花季的，其实那就是甲板，就是那树皮去做的。哦，就是他在日本时代，他们就已经开始这个历史了，工业发展的历史。还有我刚刚也因为大家这样台上台下互相交流，王老师会比较没有压力哦。啊，大家交流没有？刚刚那个东西连接，我想那个概念是一个茉莉花。啊，同时因为台湾在农业社会也有不同的果树。所以大家不要认为说那个其实原是一个集体的概念哦，所以这里面也应该可以知道那个时候台湾的社会应该有很多所谓的那种农田荒地哦。以前他那个因为龙山寺也讲风水嘛，啊，他因为有莲花池哦莲池，然后也有庭院，这个就是那个老照片都还有，
我都还有留那个老。所以桂花跟其他的应该在很多，它应该是跟民生经济比较有关的作物，还没有进展到园艺这样的哈、哦。没有，那是有园艺也有，有是有园艺也有，是有的，史料有，到日本以后才把它改的。好的，是。好，那这个，当时就是说。那个莲花池呢？那住在莲花池这边就是广州街了哈，然后靠那边呢，其实是住了，就有一些同安人呐。那同安的人就说，你越早移民来的人呢，就会越离那个淡水河哈，越离得近一点，因为怎么样，那个是比较所谓的交通不错嘛，然后比较容易赚钱的地方。好，那你越晚移民的，你就离水越远。假如说要种田哦，你当年在水边比较好拿水嘛。如果你在这个离水边很远的时候哦，那这个种田也不方便嘛。那么说，所以这个在那一边哦，就是有这一个同安人。然后呢，这一个人家讲张潜械斗哦，就是同当蛙啦哈。然后他这一边哦，这个是漳州哦，漳州这边，而且这是泉州嘛哈。啊，漳州这边的，我们有姓名姓黄的、哦、他那个姓黄的、姓吴的、姓什么那个，大概霸占了这一个艋舺这一边的这一个利益。然后这一个后到的同安人哦，他们也慢慢想要侵入，说我能不能分一杯羹？那这个呢，就会牵涉到说，你他们会觉得，这个利益受到威胁，所以他们就要把他们消灭掉。那消灭掉之后呢，他们就是在这个利用东北季风来的时候、哦、然后借道。那听说到现在、哦、因为当时他们把这一个那个拉平亚州书叫清水州书，清水州书，清那个主持人就是艋舺那个电影就是拍就是那个清水州。那个清水祖师庙哦，当时这个这一边黄姓人家这一边为了要把这一些同安人赶走哦。结果把清水祖师庙给烧了，然后呢就这样取道过去，然后越过莲花池哦，这样要去追杀他们这一些同安人。那这些同安人呢，就一路往北窜逃，因为忽然间来了嘛，然后那个火一烧，房子也烧了，然后呢，这个老幼妇孺哦，就一路往北逃这样子哦。那往北逃呢，他们呢？在这一个现在一个独斗靠，就是大同区啊。大同区呢，我来台北的时候，为什么孔庙建在这个地方？后来才知道说，原来台东府哈、哦，可是有一些同安人啊，比较早来台湾的，赚了钱以后呢，就在那一个地方，大老公那个地方哦，盖了44间，四十三间那个登乐为主。那个叫44间的，叫四十四坎，啊，那四十四坎呢，现在还存挂坎，就是在哈密街跟重庆，交叉口那里还有半间，其他的都更完了啦，哦，那里有那个同安人，那同安人呢，其中最出名的就是那个陈维英，那陈维英呢，就是办这个新学嘛，哦。然后，所以使得大同区呢三步一举，一秀才五步一举的，所以那里有一个老熟户啊。那么，所以那里是古时候哦，那是文风鼎盛之处啊，所以要盖孔庙，当然是盖在那里。那他们是因为赚了钱，然后就开始读书，然后就开始也考这个功名，就像那个北京啊、哦、去考功名这样。那这个同安人呢，由艋舺这边的同安人往北逃，本来是要来投靠这个他的同乡，但是他这个同乡呢拒绝接受。这些同安人，人家都恰他嘛，你们虽然都同人不亲土亲啊，可是你们都恁最尊拜嘛 ，plus 拜，人我这是念我拢，我前婆爷爷呢。我即马即阮厝跳尾啊，你连操作都无人大呢，所以吼、哦，人穷吼、哦，就是什么过来，人家不接受，不接受又不能回艋舺，那怎么办？就在两点之间取中间嘛，
就是在这个什么龟虽街跟迪化街交叉口那里，当时有一户人家姓蓝，开一间哦干妈店，哎干妈店嘛，我们在那边巷啦，啊就以那个干妈店为中心，就在交叉那个，那现在是卖那个什么卖那个串菜季，那里哈、哦、种子那个蔬菜种子那个子，那个是大道城的中心点，是从那里开始的。那他们就来到这个地方，那为了这样子这个串逃的过程里面呢，有一样东西一定要带，不是东西哦，这样讲还不行，我比十字架也不对，那个什么保护神一定要带。那他们这些后来来的同安的那个保护神就是什么？就是霞海城隍。所以你到那里会看到霞海城隍庙，就是哦，你逐项哦都袂给你推了，什么珍珠贝露、黄金白银，拢无通查无要紧。我咧讲，迄、那个守护神一定背着要跑，好。然后呢，等到这个落地安迁之后，守护神都爱拆掉。那由于这个过程里面是非常的惊险，我那用黄俊雄的布袋讲哦，一路，心急，就安尼一群人对着网架走甲大龙峰，靠我倒头来到着大稻埕，自从来到大稻埕了后呢，就将这个霞海城隍啊，找一个好所在。而且就安尼甲伊疏封了。啊，恁来去下海城隍吼，记得吼、哦，下回你们去参拜的时候吼、哦，你们进去拜完这个下海城隍，右手边去看有一个38亿宫的那个，那个是什么呢？碑。也就是说，当他们一路串逃往北串逃的时候，要有38个那个勇士。殿后，要不然的话，邦嘎这边哦，这个一追杀过来是老幼妇孺死光的啦。所以有38个人哦，就这样子，然后全部死光光。那这38个人呢，救了这一些人。所以说他们死了以后呢，就被奉祀在那上面都有名字哦，然后写38亿宫的那个，你们下去，你要去拜一下，啊，去给他核实。因为他们牺牲自己的性命，我牺牲小我完成大我，那么所以这个是霞海城隍哦。那到现在哦，就是这一个侍奉这个龙山寺的这个黄姓家族的人哦，他们就是这一支人呢，因为他们借道，然后要去追杀同安人哦，把那个情绪周属给烧掉。我告诉你，到现在哦，这两帮人哦。不讲话，由政府出面，然后呢，让他们哦，后代子孙已经经过100多年了哦，他们还是表面上说，由这个政府文化局说，啊，现在这个黄家跟陈家已经和好了，然后呢，每个我们很好，啊，不看他，他也不看我，我也不看他，我们很好啊，很好。一起开记者招待会，啊，互不看。到现在，去年还是前年才办了一次，这个什么呢？就是要两个主要和好这样。到现在不好了，因为你把我的那个清水祖师庙给烧了，那种痛哦，我不是那里的人，我不知道。那么。这一些同安人，还有一些外来人，包括李春生，他是厦门人，他们呢就来到了这个大道城，因为哦这个邦嘎排外，啊，他们来到大道城的时候，结果大道城竟然那个港兴起来，那兴起来，这个本来很繁华的邦嘎就沦为这一个种茉莉花去卖给这些茶商的人。那么刘铭传，我们又回头又来讲刘铭传，刘铭传当时哦，他说你总要想办法赚钱，你知道吗？你不能够你那个一年哦60两白银会花完，所以刘铭传哦是很有创意的。你们听过 BOT 吗？
VOT 叫公办民营，对不对？这刘铭传呢，当时就想要 VOT， 他怎么样 VOT 呢？因为哦，为了法国人哦要登陆，从基隆那边登陆哦，那他为了阻止法国人拿到他们想要的资源，就是煤油跟煤矿，因为当时是那个战船是烧炭，那所以他把那个瑞芳一带的煤矿哦，细致瑞芳那个烧了连烧三个月这样子哦，所有的锣矿烧光光，然后法国人上来没有煤矿，摸油摸孔啊，不是没油没孔啊，本来是有煤油跟煤矿，结果他一把火把它烧掉，变成没油没矿啊，然后法国人那怎么办？怎么那没有他就从基隆船一坐，又要从这个淡水进来，然后他在淡水哦，去跟英国买那个炮，然后那个护卫炮台，你来我就打你，哦，然后法国人就在外面说，你就出来跟我打嘛，然后你有种就进来打我嘛，就像这样子办的，法国人啊不行就跑就走了，这是中越战争，刘铭传打了胜仗，因为他不打，但是呢让你攻不进来。所以要打登陆战很难，你知道吗？你们知道在暗示什么吗？那这个，所以刘铭传呢，就是说，在这种那个，因为那个煤油煤矿烧完，他想说地下应该还有，所以哦，他就叫人哦去南洋招商，然后就开了一个哦，由巡抚大人哦出面来组一个公司。然后呢，哎，你是董事长，你是总经理是吧？去开矿，然后当时哦，集了好像300,000两的银，然后哎380,000两银这样嘛，然后做一个这个开矿公司，结果呢年年亏损。但是刘铭传这个人呢，对这些人还不错，是亏损以后他拿就是不给息，但是本金通通还回去，所以这个是 BOT 公办民营。现在高铁哦，没有什么很先进的概念，刘铭传干过。然后呢，在这个中法战争的过程里面呢，刘铭传就写了一事后了，写了一封信，就是落马西西的啊、哦，我的光绪大皇帝哈、哦，微臣在海外非常的想你，由于这个呢，法国的那个阿东啊哈。阻隔了我们，所以呢，我都不晓得哈、哦，我没有听到你的声音。然后呢，我想要跟你请安哦，那个船也出不去，也不能够送这个请安的信。如果啊，我们呢从这个淡水架一条海底电线电缆到厦门，那么你有什么事情要交代微臣哦，包括咳嗽的声音都可以透过电报让我知道。那这样我在海外就会感觉到非常的欣慰。哎，你们有空自己看，大概就是这个意思啦。啊，但是他想说了，就是说我要加一条海底电线电缆，有没有很先进？那是1880几年的时候，1890年是找到谢立进去，1895年挂我的本嘛哈。然后就那个1895以前，你看刘铭传那个脑袋啊，想要弄一个，然后呢？现在韩国瑜从李登辉一直讲到韩国瑜，要有一个叫做什么境外转运中心。哦、我不知道台湾现在有没有境外转运中心呐、啊。然后那个上海哦，中国有一个境外转运中心。我告诉你，当时刘铭传要把整个台湾岛做成大清帝国本土以外的境外转运中心，也就像香港那样。然后呢，也是写作者写的落马西西，啊、哦，然后他说这样子，所有外国的货通通来到台湾，由这个 Hermes、LV 或者是 Prada 都是变成 Made in Taiwan， 因为经过台湾，然后出口再到中国去的时候，再到大清帝国里面，因为我这里已经进来就变国货，所以我再销到这个内地去的时候，那就是自己的货，不用打税。那这样子的时候，是不是外国人要来这里设公司？外国人是不是要来这里这个什么什么后康哎，通通先运来台湾，然后再送到清帝国去，包括鸦片。
包括鸦片，对不对？这样都免税啊。他就想出这个境外转运中心，然后这个奏折一上去，其实我刚刚讲半天，我告诉你们，看到那些肉麻兮兮的，都不是光绪皇帝，光绪皇帝看到，都是李鸿章看到的。李鸿章看了说，哇哦，我刚才我再也没叫，我都吐出来。啊，当然不准，不准，不准，包括、要做境外转运中心的时候呢，他那个刘铭传就跟英国订了两艘船，然后那两艘船，因为当时英国的船是世界上跑最快的，除了瓦特发明蒸汽机以外还有他的那个桅杆啊，那个桅杆又牵涉到这个阿姆斯特丹有一个这个项目的这个交易市场，那这个项目交易市场本来是占荷兰，本来是这个西班牙的属地。那是东印度公司赚很多钱以后呢，才跟荷兰女皇的手上买回来独立自主的权利。这样讲很简单嘛，那这个自从呢这个荷兰独立之后呢，这个项目交易市场呢的控制权就落在英国的手上，所以英国呢就有了世界上最好的帆船的桅杆。那有了这个世界上最好的帆船桅杆呢，就使得西班牙的这一个无敌舰队因为当时他们那这船那那个桅杆要拼接的，就在这两张安夹起来，无够大机。那你一拼接起来呢，风稍微一大那个是在那个战争的时候有时候要加速嘛那你那个扯满帆的时候桅杆就断。所以它的速度呢就不敢吹个紧绷，会突出去嘛，会招奸去，对不对？那英国这一边呢，它的那个船呢，因为有最好的桅杆，所以呢，那个风一来的时候呢，它就可以快速的冲破荷兰，那个西班牙的无敌舰队。所以也因为这样，使得英国变成日不落帝国。它就是因为有这个桅杆的这个。再后来加上这个瓦特发明蒸汽机，后来就变成这一个蒸汽混双的了就是这是混合的，那能够节省，因为你一艘船你要航行世界，没有办法带那么多燃料，又不是核子动力，像美国那个对不对？雷根号，那就叫混合的，就是油电车，它是风力再加这个蒸汽机的这个风帆船，所以油电车的概念跟这个。不是也一样吗？日光之下无新事，只是换一个面貌而已。那么当时刘铭传就跟英国订了这个最好的船，要什么？然后台湾人有一句话我是不太喜欢的，但是我们常常在讲，说一江里国翁哪江西口，听懂吗？我们台湾人很喜欢讲这样子，就是说会使做勒索，会使做倒果。比如说，我穿这个牛仔裤呢，会使做勒索。做勒索就是说，比如说婚丧喜庆，我都可以穿。然后呢，我要做什么出工，我也可以穿。这就是会使做勒索，会使做倒果。一减二国公，哪减西口？我告诉你，刘铭传当时做那个去订那个世界上最棒的船。伊嘛是一江里狗破东西呢，我震惊就当做商船，跑起来又快，对不对？这个这里做境外转运中心嘛，然后货都来了，我就把它弄上船，然后咻一下都搞，然后就从厦门登陆，然后就把货搬下去，咻一下又登来，这样子那个速度嘛，时间嘛，这是可以赚很多钱嘛。那这个他订了两艘船，结果要交船的时候呢，那个李鸿章说。天无恶日，国无恶法。台湾的法，那个税法要跟这个清帝国境内的一样，不能够说隔一条台湾海峡就说我跟你无关的，所以境外转运中心也不能做。那不能做了，对。后来那个英国不是在香港就做境外转运中心吗？然后香港不是就变成东方明珠吗？如果当时呢，李鸿章我不要目光无斗，然后就说好啦，反正你鸟不拉屎，鸡不生蛋然后男无情，女无义的地方，
那不够日把台湾割给日本，不是这样讲的吗？那心里面就这样子啊，对，那你就把给他让他自由发展的话，那台湾今天会怎么样？不知道。所以呢，刘铭传他其实是很有想象力。你看境外转运中心 BOT 要架海底电线电缆，在1895年以前要干的事。后来呢，这个海底电线电缆啊，全世界都拉通之后，已经到1970几年的事了。所以刘铭传的想法是早了哦，这都早了快将近100年，你知道吗？所以我觉得，可惜的是刘铭传，我刚刚讲的这些故事，也没有写进教科书嘛，哈、哦。我不讲你们也不知道嘛，哈、哦。所以说，我觉得说。我们如果能够很有比较 romantic 的台湾人哦，很拼呐、啊、吼、哦，啊然后吼、哦、很敢呐、啊、吼、哦，那个有一首歌哦，讲那个恋恋的时哦，阿公阿婆嘛敢去哦，就是两个人如果热恋的时候哦，连坟墓都敢去哦，那台湾人哦想要生存下来，想要赚个钱哦，我告诉你哦，那个 ABC 哦，念不完没关系，只要会讲 one two three four five， 念到死，他就可以出国去做生意了。这个就回复，那是我在意大利认识，刚刚提到那个意大利，就是台湾认识一个台湾卖衣裳的，意大利他就卖的所有的意大利每一个人有3把台湾的衣裳，然后他只会 one two three four， one dollar two dollar yes ok， 啊只会讲这个而已哦。他每次去，他就带了10把雨伞，他就去半个月这样子，就卖了整个一袋都是他的雨伞。对啊，那这咱拢做假饼，可是呢，饼料变了，我们哦拼完了以后就少了那个想象力。我们小时候都听父母在讲，哦，你们哦，或者老师说。你将来的愿望是什么？我都说我要当蒋总统，因为我以为总统就是叫蒋总统，我不晓得总统只叫总统，因为在我生长的过程里面，总统都叫蒋总统，所以我以为蒋总统是专有名词，你知道吗？以后我要当蒋总统，我叫公蒋总统，我们都不敢梦想，但是小时候呢，老师啊、大人都叫我们说。哦，你的愿望是什么？我长大以后的希望是什么？就是叫我们想，等到我们稍大就啊，你不要空思梦想。所以说，我们就欠缺了哦，想象力，欠缺了那个对未来的期待性，自己对自己的愿景，然后包括对一个群体的愿景，对整个社会的愿景，对国家的愿景。我们缺少这个东西的，那这个就是什么呀？就是除了生存之外啊，还有就是会牵涉到说，因为我们如果自己怎么样去怕表什么什么，但是如果在群体上来讲哦，我们是被什么给控制着，然后包括像刘铭传那么的 romantic， 但是呢，他写奏折不管写的多浪漫、多阿姨、多奉承。啊，人家说不行，那你就没有；不行，你就没有，对不对？所以，如果我们呢，借着历史这样子的时候，我们呢、哦，要学会哈、哦，敢对习近平 say no， 然后敢对什么 say no。那这样子的时候，我们才可以从这个殖民文化里面转成一个自我的主体性。这本书哈、哦，我真的是，因为当时我在写的时候哦，习近平发表了那个叫做什么，分裂国家族，什么什么就怎么样怎么样，他每次都讲啊，说什么容不得，用任何的形式，用任何的什么来分裂什么什么的。哇你嘞！你有你的麦克风，我有我的喉咙，我在写书哦，本来写茶书嘛，我就在写这个茶道与茶艺的时候，我就加了一段说台湾的
独立是我的信仰。我就写了，结果这本书在中国就有盗版，然后浙江电视要我去讲茶道，讲什么那个我不敢去，然后对外都还用孔子的话，为邦不居，这个乱邦不如，我去万一被失踪怎么办？对，因为以任何形式嘛，我讲茶我也可以讲台独啊，因为我在讲茶道就是一个层次，是拉到一个已经到了宗教的情操，就像这个千利休啊，喝杯茶喝到可以切腹自杀，你嘛拜托诶，你嘛帮帮忙喝茶什么，你若讲啉烧酒像李白喝酒喝到吗？这个对饮成山的主要搬落去淹死啊，那有可能什么喝茶会喝到切腹自杀？那就是说，因为他把它提升到一个层次很高的时候哦，然后到最后就切腹自杀，因为什么？因为那是一个信仰，人是可以为信仰而牺牲的，信仰是超越自己生命的，那个才叫信仰。所以日本有那个踏会啊，就是说，那时候那个刚刚在跟文仲在聊的时候，就是说有聊到我最近在帮一本书写信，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写，因为他太简单的带过去了，就讲一个什么家康跟郑宗都跑到千利休那边去喝茶，所以哦，那个秀吉很不爽，哦，丰臣秀吉很不爽，这个后来变成千利休被切腹的原因。啊，这样子讲了几个人，这样四个人吧，你们知道郑宗是谁？马沙木内，啊，家康，德川家康。啊，正宗是什么？伊达正宗。啊，他只有写家康正宗，可是看到正宗会想到伊达正宗。伊达正宗是东北王呢，他很厉害的呢。他那个德川家康笼络他，还要封给他当副将军呢。那这样子两个人跑去那里喝茶，我说那个写的太简单了，那对于这个背景啊，没有交代清楚。我就说那这种书怎么办呢？很重要的事，然后很简单的带过，然后都因为不过那个是给日本人看的，那现在要翻成中文的时候，那我们看的会懂吗？那我就在想，哎呦，我写序还是要我写导读，我要写什么？那我要写注，我就要变成写一堆，你知道吗？同样的，他就是那伊达正宗是天主教徒，后来那个在这个。将军家到第几代哈？那有一个就是，还是德川家康就开始进了，就进了，就说如果你是基督教天主教徒的话哦 ，Christian 哦，你就要砍头，然后呢就弄一个做一个那个石头人，然后你去就给他踩一下，然后把这个十字架丢掉，这样你不死。那如果你不肯这样子做，那个叫踏会，你不肯这样子做的时候呢，就把你砍头。所以那时候他们那个拜那个观音哈，观世音菩萨哈，哦，后面就是十字架，他是圣人，是这样。所以说你在日本还可以找到这样的，我哥哥在他的家也收到一个木雕，后面就是一个十字架，观世音木雕的观世音，后面就是一个十字架，他就是当时他们在拜他，天主教地下。那这个就是说，如果你不踏位，你就死。然后有很多人死，包括哈花东哈很多牧师哈，在日治时代的时候哈，也嘛死足侪，就这个为了就是殉道，所以说就像那个蒙黑华那个德国一个神父哈，他要去暗杀希特勒，然后后来呢这个事情呢失败了。然后人家就把他抓去，要给他做电影。然后据说了因为我是教徒，那个牧师讲给我听的故事，说他的遗言就是说，你们以为这是我生命的结束，但是我要实实在在告诉你们，这是我活命的开始。所以说，当你有这样一个信仰的时候这个肉身是不足惜的，更高的那个领域、那个境
界那个精神的那个，就是你的信仰，那才是你要追求的，而且是拿生命去搏的。这一点坦白讲，我蛮佩服日本人的。你看那个日本为什么讲罗道？人家说道，他已经提升到信仰。你看芝山四郎发明了那个什么三郎绝招，后来跟他的对手这样子一拼呢，用三郎绝招把他一摔，结果摔出去刚好那个人就碰到石头，然后就死掉了。所以我刚才当时叫柔术嘛，那柔术跟柔道在相拼的时候呢，那柔道是本来是讲求就是说我只让你失掉抵抗力，而不是要取人性命。那柔术的话是要杀人性命，结果这个主张不取人性命的人，结果杀死了那个要杀人的人，然后那个芝山四郎就非常的难过了。所以后来哦，我也有练习柔道。我们柔道有一个，就是说把对方摔倒的时候，你一定要一只手拉住对方的衣服，这要不然就会像那个人是水不晓得，反正就是被一抛摔出去以后，然后就咻咚，刚好一个石头撞到就死掉了。你看柔道也是拼生命。那宫本武藏拿着武士刀，对不对？出去几个看到我看到。一个人拼三十几个，然后没拼死，那个都是在刹那之间就死的事情。你为了追求一个什么叫做一个极致，那都是拿生命去搏的。连千利休喝茶喝到最后都去自杀，人家说啊，那你去洗洗喝喝啊，我来洗。那这个是那这个就是我说台独是我的信仰，我就写在里面。不过到现在他们。不晓得文化部有没有发现这个书在淘宝还有在卖，应该有，你把它删掉啊，画黑黑的，是不是？没有，他就是把它翻译后面拿掉，因为它是简体字版，它会没有简体字版，他们就从台湾这样带过去，然后就在淘宝卖，还下面还写绝对正版，我说我那一定有盗版。那因为就只有一两行字啦，我当时真是很不爽，我就说哦，你习近平实在真的是哦，我就觉得说那我一定要写，结果我就收到惨痛的代价。你看我去浙江电视讲一讲，对不对？阴阳合同签下，搞不好100万200万就来了嘛，人民币，对不对？因为做一个系列的嘛，但是我就宁可，我当家领一回回棍就给他送。啊，这个就是什么？我们台湾人哦，要有梦想。啊，梦想是来自于什么？来自于一个主体性。那这个主体性就是说，我们每一个人从自己开始，这样嘛，就会慢慢的从这个殖民的文化就会。那我们日常生活每一时每一刻其实都可以做，包括写一本茶书，对不对？也可以写台湾独立啊。那但是要付出代价，但是我愿意嘛，反正我知道我也不用太努力了，我今年65岁了，对不对？再努力干嘛？都被洗牙啊，不用太努力嘛，能活就活嘛，啊不能活，反正60岁死就算没有腰瘦了，够了啦，活够了啦。那这个时候如果还在那里。这样不敢那样，没有什么不敢的。从年轻跟国民党对干到现在哦，实在很不幸，还要跟共产党对干，你知道吗？那或许这就是宿命了。那这个其实要当一个自我主体性哦，因为是辛苦的，因为是必须要付出什么的，那但是我觉得是有价值的。这边有一个。就参考，就是说，因为谈到这个台湾这个茶是殖民过来的。那我举一个例子，意大利米兰北部哦，其实它也是一个殖民性格，米兰人是殖民性格，依照其他可以给就是等于是哥德人哦，就是哥德人，就是黑暗时期的时候哥德人占领，然后拿破仑的时候也是拿破仑的行宫，也是住在这法国的占领，所以基本上。北部米兰人哦，基本上是一个混血的一个，但是你可以看到意大利创造性最高的就是米兰这个地方哦。然后我们看，就是说整个意大利
所谓的 espresso 机器的所有的发明制造都在北部，哦，然后意大利这个国家不产咖啡豆，但是呢，他创造了一个品牌 espresso 的咖啡品牌。那我就觉得说像刚好茶这些东西也是一样哦，就是说从安溪这边过来的，台湾变成一个福尔摩沙欧雷哦这样的东西开始，我觉得台湾有很多的可能性，就是这种如何把那种 personal 这 man 跟 personal 这种哦，就是一个变成一个个性，这个你只有个性才有主体性这些东西。我要谈的就是说，你要一定要，就其实殖民这些东西，就是殖民并不是不好，它是全球化的概念。哦，就当在早期的时候，那种所谓的城邦政治的时候，它可能就是一个庸雇佣的概念，但是到了现在一个全球化的时候，就跟以前我们看那个命理的时候，那个看你八字的时候，说你是女孩子哦，就一定是一个娇气花。好，为什么？因为你的命格里面就认识太多异性缘太多，哦啊，但是呢，以现在来谈的时候就不一样了，它就变成哦，你的外交能力很好，你可以适合做公关能力，你可以做行销方面的，你是一个外交经理或者外交人才，啊，所以说事情本质是一样，就是诠释不一样而已。闽南话的方言是法文，他的地方话是法文，就拿破仑的时候，所以 我以前读的那个普列塔学校就是拿破仑的行宫，就他的书房变成图书馆，然后他的客厅就变成美术馆，啊，一楼的兵营呢就变成我们教室，然后他们讲英文，有时候你们听不懂，他们的哎我的法那很像闽南语啊，很像闽南语，那个外像闽南语啊。好了，回到这个，那其实我觉得说台湾的茶叶哈，那又回到那一个这个台湾的茶叶上头，就说刘铭传呢。他当时，因为我有讲这个，他很多开办会很多什么是从茶商那边弄过来的吧？哦，那不是他是贪官，是我刚刚有讲哦，他制度上使得他必须跟人家，哎，来哦，政治现金哦，哦，那这个哦，有时候我觉得有一句话哦，它是一体是两面的，比如说，哇，哦，这个人都哦，这个图利他人。当官的都图利他人，我说他当官不图利他人，你要图利自己吗？是不是这样？那所以说，当这个大道城的港口淤塞的时候呢，你出口的船只哈，大只的哈，就要跑到淡水去。那你用那个小船或者是这样子走太慢了，那流民船呢？因为有这个慈禧太后哈那条。那个铁路啊，他不敢用，不敢用了。刘铭传说：“啊，那拜啦，那放在中共吼，放在把它放在北京，唔好去提来台湾用，唔好。”所以就把那个呢，就跟慈禧太后要的他不要的那个铁路，就弄到台湾来，然后弄到台湾来呢，就盖了一段，然后盖了一段，后来日本又继续盖了，盖到新竹，然后又后来又盖到那个台南再下去。那么淡水支线是怎么来的？也就是刘铭传啊，为了跟这些茶商啊，方便茶商把茶叶外销出去，因为茶叶外销出去哦，茶商有钱赚，他也有税收啦，所以呢，就为了这一个，使这一个茶叶哦，可以很方便外销出去呢，就盖了淡水支线，所以这个是叫做这个，民爱官，官爱民啊，民敬官啊，官爱民。啊，这样子哦，就官民一家亲嘛，对不对啊？然后他甚至还想说，
啊，要怎么样哦才会方便做生意？这些茶商做生意，他本来是考虑在邦嘎那边哦，有办这一个也是 BOT 哦，他就是办一个叫做科学园区，其实不是商务园区。结果呢，他们那边那个邦嘎那边的很保守，他说不要。结果不要呢，他就来问这个大道城这一边，大道城这边说要，哎，所以后来哦。那个在邦港，哎、欸，在大道城那边，你们会听有人讲老关啊，就是六个那个洋商啊，比如说一德，德记洋行啊，哦，怡和洋行啊，什么这个这一些六个洋商，那就是说由这一些，当时土地也不值钱的、啊，不像现在哦，寸土寸金，所以这些啊，我就得啊，就得提个烟啊。我可能厝无，不，可能有地无厝嘛，啊，要厝了，啊，起起好哩哦，所以就有这些茶商哦，就盖了，一些办公楼、写字楼，然后林明传再去招商，叫这些洋行的人来这里办公，办公呢，办什么工？就来买茶叶啊，然后茶叶一买就卖出去啊，这些，你看看这个是不是叫做多赢的想法？这些洋人来。吃喝拉撒都没问题，让我改穿便便，对不对？来做生意，然后有现成的这个办公室，然后要出口什么都很方便啊，然后所以他们很乐意。那这些茶商很高兴，因为他的东西都卖得出去，大家都赚得很多钱。他旁边的人呢，也都新移民也好，旧移民也好，只要你愿意做，你也都有饭吃。然后呢，官方呢有税收，哦，不管你是，就是说你只要做了一个对的事情哦，大家都获利啊。那这个是起码就是说，我刚刚讲那两艘船啊，后来就被李鸿章没收去了。那我没有追那两艘船，是不是后来变成什么？那个什么，不是。在练军吗？那个什么除了陆军，然后还有什么新军什么那个哈、哦，然后在桅杆上吊衣服这样子，在那里晒衣服，说哦，就来这来晒衣服还蛮好用的哈、哦，是不是那两艘到哪里去了？我不知道。但是后来哈、哦，那个现在的国贸局或者是经济部或者是什么，其实跟以前有一个叫物资局。不足够了，然后物资局、哦、跟这个它是有一脉相连的关系啦，就是开始所谓有对外做生意的概念，哦、那两艘船平常可以载货物，然后到时候那个大炮加上去就可以开炮，哦，又可以变成战舰，这个就是我说、哦、不要这样啊，专款专用哦，足球场就踢足球不好，不要想办阿妹的演唱会。那因为我们因为就是资源太欠缺，所以我们都想要综合性的。那个综合性的哦，有时候，其实干湿分离不是很好吗？那我们都老是由于真的是资源匮乏，所以我们都想说盖一个足球场哦，也可以踢足球，然后也可以办点游会，然后也可以办演唱会，然后也可以这样，也可以那样。告诉你，你去洋基球场，你说我在这里跟你办什么演唱会，你们都没有，我这里只会把打棒球的存在。我去英国的时候，那个老板说：“老师，你很辛苦，你留在伦敦有没有要干什么？”我英文很不好，我就是跟他讲说：“我本来，这老师走最准的，都被他看那个歌剧，然后就。”已经是那时候已经六点半了，那七点钟的时候跟我讲说，老师 ，enjoy your opera time。他说 ，tonight is special， Madame Butterfly。我说 ，Madame Butterfly 啊，我知道九州胡琴，因为我小时候都听我妈妈在讲那个蝴蝶夫人。那就让我去。听歌剧，然后我去看歌剧的时候，我是先看票价，啊，甚至一张台币7900，然后还要派一个人陪我，这个我穿的比现在还糟糕，
老板就安排了一辆豪华大礼车 Mercedes-Benz New Model S360，然后让我坐到那个皇家歌剧院，在科芬园，啊，用走的十分钟到坐车哦，十五分啦，塞车啦。可是呢，也不这样子的话，我可能就被人家拦下来了，那个服装不整。可是一个哇，排场，然后呢，我还不能自己开车门下车，我还坐在那。然后要等人家过，那个陪我去的那个经理穿西装打领带，然后帮我开门，司机先帮他开门，他出去以后站在旁边等我，然后我再慢条斯理走出来，然后那个经理说，那人家，我告诉你，那车子一到那个过门就在看了啦。那如果我是用走路的去，有公啊，这服装不怎么这被晒干，这是。英国女皇的财产，对，而且歌剧是上流社会去的地方，你这种乞丐、罗宾顿的人，你怎么可以进来？对，但是，我那个头发比现在还长，就这样，那胡子也比现在长，然后衣服穿的比现在糟糕，那我就想啊，完了完了完了，好在我又坐车来，然后我就一副这个刘姥姥逛大观园看，哦，这家水，哦，那么快，我告诉你，欧洲人。我就假装是艺术家的样子，那欧洲人呢？对艺术家哈、绝对容忍。我告诉你，你光着屁股走进去，他说：“嚯、哦，你中午也是的啦。”啊，就是日本的福气大啊，跟莲池寺或者是长玉。所以呢，我现在那个过靠哎哈，哇，190几公分，我就知道了。那个，我从那个车子这样，他就开始在看。阿、不这是什么款人安尼吼？结果这个糟老头啊！那就这样，那他从头到脚很辛苦，因为他很高，他要这样看我。然后，他跟我讲，我把他救了。我心里面想，我伦敦那个老板真的是有经验。他知道我这样子会被人家拦下，人家都是穿的什么燕尾服啦，女生就穿的什么晚礼服啦，走路都快要拖地那样子哈。啊，去听第一生平第一个歌剧叫《蝴蝶夫人》，那个意大利语嘛哈，我听那个意大利语我也听不懂，然后有英文翻译又不是写中文，不过刚好有一句我看得懂，就是他在那个。那个 Madame Butterfly 就是有一个美国上尉嘛，然后有一个日本的那个小女人嘛，然后那个 Sakura 就是来，因为这个小女人就是她没有办法自己生活嘛，然后就是跟美国大兵就有一个异国恋情这样子哈，然后这中间那个牵线的叫 Sakura， 是不是因为这样，所以我们就讲说中间牵线的人就叫 Sakura？ 我不晓得，因为讲阿弟在做 Sakura 哈，阿弟在做 Sakura。然后这个萨库拉呢在唱哦，他就唱就有一段就说哦，说 Look so small， 就是如此娇小动人的。结果那个女生如此娇小动人，太深夜的，差不多了，我没有夸张，就这么胖啊，然后那个男生哦比他小一号，怎么这么胖？啊，那个女生这么胖。我想，哇 ，such small， it's very very small。我告诉你，我到最后才知道他们为什么需要那个爱向大讲，你知道吗？因为那个power 要很强，那个能量要很强。那个在那里，什么那个不重要，哇，唱的什么没有麦克风，全场都听到，那不重要。最重要的是什么？那个武士刀拿起来，然后诛杀啊！日本人很喜欢自杀，然后切下去，然后数量怪龙棍，然后还要唱歌哦，要你知道要死的人声音不能唱太大声，你知道吗？
要很小声，然后一千多个人都听得到，然后没有麦克风。你们能想象吗？人要死啊，讲话袂使伤大声，你知无？唱歌嘛爱做细声，所以很小声，很小声，很细很细。然后我坐在最后一排，我坐在三楼的最后一排，我听得清清楚楚。哇，那真是好美妙的人生经验。我才知道，就是要 such small 才有那个 power， 你知道吗？如果说 such small 没有 power， 你要要死啊！你死几顿？啊，我要死啊！不要安尼哦！真是，哎呀，感动！隔天再去柯文演说，你们有在卖那一家的票吗？柯文演说没有，那个票哦，是只有英国女王直属的才能卖。我说，可是你们这里也有 opera。他说：“我们这个不是，我们这个是 musical， 你知道吗？我是想看歌剧魅影《The Phantom of the Opera》，我不是要看 opera， 你知道吗？可是我不会讲哦，哪知道那个 opera 跟那个 opera 不一样呢？对不对？啊，结果阴错阳差，就让我看了人生第一出歌剧。”以后我如果看到那个歌妓女人哦，很大讲的哦，我一定会对她非常尊敬，因为要死啊，爱唱到足细声，牵死鸡啊，等大家拢爱有听，真的不容易啊。这种文化，而且我就问说，那个歌剧除了唱歌剧以外，说就没有人就养。所以我在那里喝到全世界最小的可口可乐，这么大罐，然后它价钱是最贵的，几磅我不晓得，因为钱不是我喝。为什么要喝这么大罐？哎，你喝了太大罐，万一中间要去尿尿怎么办？所以就给你止渴一下，给你爽一点点，啊，就这样，急急的啊就尿了，然后你就赶快去。然后当然，如果是有一些人就坐在旁边这里啊，然后有这个什么准备的东西吃一下什么。然后散场25分钟，中场25分钟，要服务1000多个人，就这样一个吧台，哇，那个、真是超级厉害。然后在后面那几个人，一个人代表一个家庭，那他们一天就工作那20分钟就可以养活一家人一天，所以东西都是特别袖珍，那个可口可乐特别定的，我真的想忘了把那个瓶子带出来。世界上最小罐的可口可乐，那是最贵的，在歌剧院。所以它只为歌剧而存在。然后呢，我们回到茶。我会建议各位啊，如果你们有喝茶啊，你们给自己辟一个空间，这个空间不做任何事情。只为一件事情而存在，就是喝茶。只为喝茶而存在。那你这样子把那个东西一割出来以后，其实只是这个桌子，我除了喝茶以外，我绝不用这个桌子。这样子的一个地方，将会成为我们个人的神圣领域。这样你们知道吗？就好像你去龙山寺，你去是为了拜拜嘛，修行嘛，干什么？总之都是跟神有关系的嘛，对不对？所以你会去庙，你去礼拜堂去做礼拜，你也是为了跟上帝和好嘛，然后去忏悔嘛，去那里哦，这个啊，我这个礼拜做太多亏心事了，上帝，请你原谅我，然后现金大把一点啊、哦。那你我们在家里其实。常常可以，也可以借着茶。好，这个桌子就是这一，就是只是把它一半好了啦。它只为喝茶而存在。当你要喝茶的时候，你就来到这个地方，坐在这里，然后就在这里喝一杯茶。不管用马克杯，用什么都没有关系，就是这个空间只为一件事而存在，是为喝茶。
那么这样子的时候呢，你可以面对自己对话，你可以跟朋友做一个友好的交流，你可以跟家人变成有一个透过茶可以 unit， 但是这个地方只做一件事，就是为喝茶而存在。那这样子的时候，我们就可以面对自己，那面对自己失我内在的神圣领域。那这个失我内在的神圣领域，如果建构起来的时候，你的内在 you are a master， 你是你自己的主人。当每一个人都是自己的主人的时候，那么这就是主体性。那么我们可以借着喝茶开始训练自己有主体性。拜托，回去就算一张椅子也好，这一张椅子我就只有喝茶才愿意坐也可以，就是给自己这样子的一个严谨的做一件事情，从这样开始就可以由外而内的变成自己是自己的主。谢谢各位。我想有很多就是比较重要是那一段就是台湾国际化的过程，其实这个东西才是一个真正，就我们在谈的一个，因为之前我有跟洪老师稍微聊了一下，就是说什么叫做自我一个独立性格。其实任何独立性格不一定是你说的，而是你去如何去反刍，反刍出来的一个思考，独特思考，这个是，而且现在一个全球化的概念的时候，就你很多的面向不一定是单一的，不一定是单一的一个状态。那我觉得说，因为从大概1975年吧，1975年开始，台湾就是茶艺馆这个年代的时候，就八一吧。第一个是1974中西安的，对，开了那是1974年，他开了一个功夫茶馆，然后后来就倒了，在林森北路。后来就倒了，倒了以后呢，有一个王先生在西门，现在就是西门大楼的7楼还8楼还是9楼忘了，我在那里结婚了都忘了几楼了。我办那个茶会的方式结婚，那个西门功夫茶馆的那个王先生，那个楼的业主，他就开了一个茶馆。那个都是还是比较零星式的，然后有这些零星，忽然间在1981年就砰一下子就起来了，所以前面都是酝酿，然后忽然间就有一个，你看到一个浪潮起来很大，但是前面有很多小浪。所以刚才提到那个就是千利休那个事情的时候，就是刚好党外运动的时候，就是因为有很多的白色恐怖嘛，那很多聚会。就要透过茶艺馆，这一段就是一段很精彩的年代，从大概1981的时候。1981对。那时候我刚好也是刚开始到1982我就出国去了，所以在那一段时间就学徐老师讲蛮多。对对对对，因为1979年的时候美丽岛事件嘛，然后美丽岛事件就烧起锅了。哎，老师，如果那个假设说，把那个 John Thomason 当作不是刚刚讲说 John Doe 的当作一个时间轴来看，那台湾开始有所谓你刚刚讲的碰碰乌龙茶这样的东西出来，如果以这个作为一个点的话，那台湾当然也有零星的少数茶叶。那我在想问的问题就是说，如果呢不是日本人吼去接收台湾吼，中国来接收这个帝国。第一个王国敢会继续流传？第一个是这问题，第二个我问的问题是讲，我在文献上看到有一种叫，因为我不懂茶，叫做有一群人看到有人脚拿着，然后脚在滚那个茶，你知道吗？那不是，那叫功夫茶。请问功夫茶又是一个什么茶？那个不是，那个从外国的文献那种功夫剂，那个的确在乌尔摩沙拍到的。可能你因为如果以那个东西的话，应该是脚在不是那，所以你可能因为那痛，它是在三角涌的时候，好、哦，就是现在三峡那里，三峡那时候就是有几个樟脑，还有那时候全山堡那边就是包种茶嘛，另外就是南部南，很重要，那个就是南它在用的
那个他没有，上面写的很清楚，公务地，他可能在楼茶，是不是？这个我非常清楚。这个茶布，这个男的茶放脚在，不是罗茶要手脚并用，手脚并用不是那个，他所不会只用脚。那功夫茶跟乌龙茶的不同点在哪里？后来在定义上来讲，是说哦，有人说因为啊是啉茶的，啉茶吃茶的，吃茶的遐功夫哟，没有啊，啊这个功夫茶的概念其实是从潮州改过来的，丢酒港茶的啦，潮汕泡法。反正我第二个问题，假如说是让台湾变成不是日本人管理，后来日本人也投资很多东西做茶的博览会，有一个叫 Tea Exposition， 对不对？那我想这个精神的发扬是不是日本人在把它发扬光大？嗯，我告诉你，最近哦，我有跟那个茶商工会理事长那一边哦，这个东西现在刻意模糊。为什么刻意模糊呢？因为现在 有一张说什么宣称哦，在1900年哦，法国博览会拿了 Golden Blue 的奖哦的那个那个奖状哦，然后有那个海报哦，那个那时候据说不是那么一回事，但是呢，由于已经传说变成那么一回事，所以就刻意模糊啊，大家爱怎么讲就去讲。但是由他们如果以这个茶商工会来讲，它变官方机构，他们呢，也不承认，也不否认，你们爱怎么说你们就说，可是文献上有说，您刚刚说到厦门会做假茶，你知道吗？哦，这个是真的。对啊，所以换句话说，如果中国人在接手的话，基本上我会觉得那个所谓 Formosa Oolong Tea 这个美名可能会被毁掉。他们变成一个，我从前面的文献来看，我现在跟你讲一个很重点的事情，你不要用自己那个，就是我讲一个最简单，你说法国、意大利的名牌，他也知道中国也 copy 很多，问题是在你的主体性够的时候，他们也有讲说，当你去买假牌的时候，但你内心里面是因为你没有金钱，当你有钱的时候，你还是要买正牌。啊，这是一个这个文化消费的一个概念，它是一个金字塔结构的。那这问题是还是回到你自己的创造性，你够不够强？问题在这里。那复制的东西，我记得我那时候在意大利的时候，有一个很有趣。那时候就是意大利有一个那个就是一个 talk show 的节目，然后他那时候台湾是面临台湾很多的裸雷、秋表，很多的。就是那种布制品，好多台湾外销瑞士的那个哈，然后我那同学就问我，就是说你们台湾都做那些仿冒的那个手表啊，干嘛？他们意大利那边也很多在卖那种。我就说这些手表呢，其实台湾的制造业很厉害，都是这些你们这些意大利人哦叫台湾做哦，做了以后再出去的。啊，这个东西又说，有时候很多，这我在谈这个东西，所谓的殖民性格，就是在讨论我们如何去思考我们自己这种所谓的代工，从代工里面去走出另外一种模式出来。哦，这个才是我们要去思考的。其实查这几年就有一个，我觉得有一个危机啦，就是他已经走出了一个他的主体性的东西，但是他的主体性里面。还有太多的中国文化的这一块的行销的概念，他没有跳开一个回到一个台湾的一个土地的厚植的那个，到那个很恐怖，到最后会不见，因为你的产量跟你的地就跟这次的黑猪那个问题一样，当那个猪瘟来的时候，你如何保有我们的那个猪瘟的种子？你有没有把那个猪瘟的 DNA 基因那边把它库存起来，精子库存起来，然后要想办法改良它的饮食概念，就比如说用牧草木这种根的去做实验，我们都没有啊，我们就说马上就切割掉，就说啊，就是你今天就是不要用坑，就我完全是用很方便的形式，不是用浪漫的实验的可能性，啊，其实在。台湾的黑猪里面也可以像河流那样的养殖啊，日本河流的亚这样养殖是愿不愿意，农委会他们包括民众这个猪农他们愿不愿意，
这是还是回到我们自己的问题，不是那个外来，日本也碰到这个问题，他不会为这个的太担忧啊。我们常常就是把这东西丢出来，然后就是说抗议，啊，自己都没有去思考这个问题。讲到猪的事情，去年有一个酒公司，格兰夫子酒公司，然后有邀请三个业外的人，然后当他们的这个speaker。那其中有一位女生，她是去西班牙，什么伊比利猪是伊比利火腿还是什么，就是伊比利猪、啊，就是那一个，第一要做成那一只火腿，要什么品种的猪，要养在什么样的地方，40棵树里面只容许养三只，那那样的环境，那个猪呢才会快乐，这种呢运动量才会过，然后这种猪呢的腿才能够经过什么样的酿造，才能成为伊比利火腿。那有品种、饲养环境，那跟怎样制成什么那个，其实台湾的欧姆蒂哦，其实很有特色的，但是我们就是没有办法像人家这样说故事，然后给一个特别的什么的，我们就是缺乏好像这种品牌的创造能力哈。我们去听 OK 啦，这个过程。啊，对啦，那弄个广告兼宣传的啦，就没有一个什么专门要怎么样？我们待会就是留三个问题，刚刚他已经提了，我们待会有没有人就是在就是我们就是三个问题好不好？你在场的提问一下，就有什么问题，就是说今天就是郭老师他提了一些对茶的看法，然后大家有什么另外可以交流的，对，现场的，算是交流吧。关于茶，你们都可以问我，但是我不一定知道。我在英国学会一件事，就是专家可以不知道。哦，从此以后我就自由了，好舒服哦！你呢？你什么拢会使讲？有关于茶，你们都可以问我，但是我有不知道的权利。我问你的白毫是什么？我在文献上常看到白毫。那瑞典就有一艘船跑到中国去，然后就写下白毫这两个字啊。正好老师，你刚刚讲白毫是什么茶种？我在广州，地点在广州。那个白毫其实不是白毫，它指的其实是茶叶生长的时候刚长出来那一个芽一定你给它采下来，一定都带毛的就是茶树跟人一样啊，那个 UA 你们有没有看过早产？早产儿生下来全身都是毛，你知道吗？因为我儿子是早产儿，所以生下来除了这里之外，是有看到那个肉。除了这里之外，还有手掌、脚掌，跟猩猩一模一样。然后呢，越成熟，那个胎毛就会掉下。茶树也是一样，你如果那个幼荫啊，你就给它拔掉，就给它采下来做，那这个就是白毫。那等到呢，你给它做好之后，经过半年了，我告诉你，那些毛也会掉光光了。然后所以那个白毫就是那个毛，那其实你冲泡的时候会有一个特别的气味，那我们在品茶上来讲就称为毫香，就是那个 Peco 的一个特有的香气，那个是毫香，嫩香的感觉。不只是嫩香，我们指的是指那个，比如说你毛掉光了，你那个嫩叶是有嫩香，但是你掉光的那些毛下去泡有个特有的香气，很细很细微，你必须屏气凝神，然后可能要很专注，然后这样原来这个是白毫的香味，就是那个毫毛的香味，那个要专注，那个太细秀。那眼睛看的话，那个杯面上好像有一层，那个因为你冲泡以后它会脱落，
它就看起来好像不干净，其实不是，那个是毫毛，然后你喝进去不会怎么样，那喝进去就被消化掉了，那会有一个特别的香味。摆好是任何茶树哈，其实都有。白毫没有什么，并不是专属什么。比如说龙井也有啊，碧螺春也有啊。它不是种类、啊。哎，它不是种类，它指的是状态。它是一个就是采收的状态。制造过程的一个取样，另外一种取样的形式。谢啦哈，第一做这个行业哈，上山去采茶的时候，那真是哈好山好水出好茶，那工作环境真是优美的不得了啊。再来，你在选购的时候，或者说你去看制作的时候，那个过程哦，那是香死你啊！你看，够水哦，环境够水。哇、哦，树的空气拢香的啦、啊，然后呢，你弄回来之后呢，客人来，然后呢，我来好好的，哦、弄个银壶，然后呢烧个水，然后跟这一个客人朋友不管，非常轻松自在的慢慢的品尝一杯茶，然后这样就有钱赚，那就可以过生活。你说还有什么工作比这个更好？所以，我是好吃懒做啊，不是、啊、好喝懒做啦、啊，那这么好的工作你不能叫我放弃嘛？你要是不相信的话，有机会我们组一团，或者你在我脸书看我那个拍照，那个茶园风光，那个云哦，云瀑哦，你们看过云瀑吗？那是茶园在哪里？没有啊，茶园台湾有种茶的地方，我不是茶农啊，我是一个寻茶的找茶的人，找茶的人啊，我就是去山上啊，看这个茶好，我就买啊，或者是茶会来找我啊，那个哦是这样，你就看那个云哦，这样子飘飘飘，然后忽然间呢，就跟瀑布一样这样掉下来，你看过那种云吗？这样，然后这样掉下来又这样过去。那整个村庄、整个山都被云给遮盖了，瞬间，在短短的十分钟之间，那个云瀑多美啊！我的工作环境让我有这种享受，对不对？你们还要去旅游还要花钱，我花钱的目的是为了赚钱，这叫做资本主义的，你知道吗？资本主义叫 AMA 啦。A 就是财富哦，然后这个 A 可能是小写的，然后 M 就是物质，然后换成一个比较大写的 A， 是我用比较小的财富或者金钱换取 M 就是物质，然后变成比较大的财富，啊，这个叫资本主义。那这个呢，非资本主义呢是什么样呢？就是我用物质换一个小小的金钱。那这些小小的金钱呢，换来以后，除了自己买衣服啦、吃饭啦、生活费用啦，然后剩下一点点钱，剩下的还要再去拿去买你要生产的，比如说你的工具啦、种子啦、物料啦，什么什么，这个叫 M A M， 然后资本主义是 A M A， 如果你看不到后面那个更大的 A， 你就不会放弃前面这个小的 A 来变成这个物质，然后就换成。这样懂了吗？
资本主义我来讲很简单 ，AMA 就是资本主义。那你如果累积第一个 A， 哦，这个因为只有港澳朗嘛哈、哦，那你如果比如说如果省吃俭用 M， 包括劳力也是 M， 哦，那变成 A， 然后再变成 M。然后呢，你这个 A 会越来越大，然后你那个 M 哈、哦，想办法让那个 M 维持的不要扩大，啊，这样你就会慢慢的后进国家资本之累积，然后就可以变成用资本，像那个豆的，他呢就是资本主义嘛，他就是我出资本，然后呢我，哎，你不会种茶，我叫人来教你啊。你有土地啊，啊你就种啊，然后你没办法过生活，我钱先给你啊，你去买米啊，你去这个买，反正他就都先给你，但是你做了茶要给我，弃做，那给我呢，我就可以卖很多钱，所以我放弃了一点钱，透过你做了一些东西，然后这些东西带给我更大的钱，就资本主义啊，然后。这一些茶农们呢，后来有人变茶商了，因为他就很认真做，然后呢，他也学着这个外国人这样子，他有一点，然后比如说我自己做只有100斤，那我就跟他买嘛，变200斤嘛，我放弃了一些钱买的这些茶，然后因为我有通路嘛，所以我就可以做100斤卖200斤嘛，那这样子。慢慢的，可能卖300斤，卖3吨，然后后来我就不做，请你们做，然后换我来做资本家 ，AMA， 好，那你用这样来看，你的位置是落在 MAM 还是落在 AMA， 那就很清楚了。那这个是会变化的哦，有时候 A， 你用这个放进比较小的 A， 然后放了一些物质，你认为变成比较大的 A， 结果呢？那个 A 呢更小或者不见了，那你就是投资失败了，就资本主义就，你这个资本家就失败了。那你那个 M A M 那个 M 呢，刚开始还比较小，然后变成 A 呢，哦这个 A 越来越大，然后变成这个 M 越来越大，对，这边的 M 哦，要变得小一点，就是你以后，就那你这个 A 就会越来越大。然后再来，你就变成 AMA， 本来是 MAM， 然后后来就变成 AMA 这样。您不听不回哈。这个还没有什么问题。如果没有的话，那有，直接交流好。想请教一下，就是那个茶有所谓回甘这一回事，能不能描述一下，它到底是一种什么样的境界？你问了一个哲学上的问题，叫做自我知识。什么叫自我知识呢？同样一杯，用佛家语言叫做如人。水冷暖自知。那同样一杯茶，我喝了，我认为这一杯茶，它的香甘滑中润苦涩来列排是1、2、3、4、5、6、7。那你呢？你喝了，你可能觉得没有。所以这个就是说，这一部分是一个自我知识的问题，就是只有自己知道的事情。所以你说的回甘呢，是你的自我知识，但是。这样的概念没办法跟我画等号，那我喝到的回甘也没办法跟你画等号，就好像，比如说我姐夫哦已经过世了，愿他在天之灵平安。他那个在滚的哈、哦，那个甲灰哥啊，他就这样，哦，我告诉你，滚烫的，他说那个刚刚好。我一定要放掉，那他觉得很好，我觉得不好，那我觉得好的，他觉得不好，啊、哦，那点滴滴是别人来啉的，所以这一部分呢、哦，是自我知识，真的，只能你自己体验你的。
然后有一个茶你很喜欢，啊，我可能也喜欢，但是我们喜欢的点可能不一样，因为这个东西很 personal。不好意思，真的这是一个自我知识，没有办法做横向移植的问题。那如果没有的话，我们就待会我们就是结束完后有一些私底下交流。对，郭老师也会大概稍微待一阵子。好，那就谢谢今天。